还有人不知道这家店吗？我们只是简单点几道，不觉得每样看起来都很好吃吗？双蛋起司打抛猪，还有每个饭上都有颗半熟蛋，还有这个金钱虾饼，根本比我脸皮还厚吧？外酥内软的。哦，对了，如果你今天点的是绿咖喱鸡，真的有点小辣哦。如果不吃辣的人，可能要稍微斟酌一下。接下来就是我大推的椒麻鸡了，外皮酥脆，肉质软嫩，不点你会后悔啦。还有，吃泰式当然要来一杯泰奶啊！我可是妥妥的奶控妈妈面也是推哟。我是高千金，欢迎点赞、收藏、分享哦。